Today, this master Chinese chiropractor is going to crack my body. But first, I'm going to get some other traditional Chinese body treatments that were extremely satisfying, but did kind of scare me. Time to head to YNC Beauty Center in Brooklyn, New York. 哇，你这是有多疲劳？听到了哦，换心，活的。你还没有做什么，我就已经开始。对呀、我还没做什么，你就已经全身都在响了啦，那还得了啊？等一下，让医生给你弄的更响。我们俩让他复拍。哎呀，我的背部好酸哦。疼不疼？不疼。不疼哈。你有经常按摩吗？对，我很喜欢。很喜欢按摩。你把头放好一下哈。他要把你经络松开一下，不能直接按，直接按的话会受疼是不是？不疼。那为什么笑啊？我以为它响了呀。啊，要响了，我都没发现你就响了。我有。爽不爽？很爽。很爽。酸。对，就那个地方。舒服。这么舒服啊？很舒服的。又酸又痛又舒服。又爽又痛。哦。我的天。其实你也挺疲劳的哈。疲劳，对，很累哈。我天天做这个运动。所以说要放松对，了。对，我的背部很紧。你的背部很紧哈，是，我也觉得。你头放松啊。给他对话一下。你把你的中文给他，他的英文给他。我也觉得可以有哈。你的中文讲得非常好哎，他挺受力的。没事。扣你的。什么情况？很好。很好。看看他的表情。又痛又爽。又痛又爽。对。我不是叫你弹这个，我叫他把这个给你放平，你的脸遮住。表情包看不清。That's a good shot. This is pressure point massage. 你还好吗？很好。疼哈。很痛很酸。这些地方是不是穴位？是的。很痛很痛。
奇怪的感觉。很舒服，是不是？又我没舒服又对没经验过这个。拉一下筋哈。那他要小心一点，不然扭得太厉害。你还好吗？这比采耳还爽。比太国粹不能学。不知道我现在是在天堂还是在地狱。因为你平常做完运动基本上没有什么拉伸。It's like the Matrix where they just jab the thing up this guy's skull. 这边肩膀特别紧，特别疼哈。很紧啊。这边很疼。对。这边疼，那边就没那么疼。对，这个是我打拳的时候。哦，这样子啊，你还打拳啊，这么厉害。你做过拔罐吗？要铺一点点油，才不会干涉。好的。小满屁股还挺白的。什么？你真的是好好说话不？他担心你等一下会把你那边脖子弄断。脖子弄断。还好吗？会疼吗？不疼应該。月亮。冇嗌過月亮。拉罐沒有？拉過月亮幾大大？拉罐他應該受不了。你還好嗎？是不是很酸爽的感觉？很爽爽的。No, this is terrifying. This is so scary. 每次我都很怕的。你還好嗎？还好，很好。哎呀，我不給你拜太多。This 讓你感受一下就好了。是。它很紅啊，你看。它其實沙很多，它愛喝冰的。對。你愛喝冰的嗎？我爱喝冰的。所以你的身上湿气就非常重。对，你的湿气是很重，因为你还没一会儿一下子就红了。Right, no more cold water for me. No more cold water. 这个是为什么中国人不喝冰的吗？ Oh, I can't believe I'm doing this again. Just a little painful. 如果是中国人，我们是 whole body 的做，就是这个挂，我们是 whole body， 这里全部都给你腰啊、腰带脉呀，但是担心你怕疼。是不是老外皮肤太敏感了？我很期待你的barbecue生日。barbecue。See, this was special rare. 这个就是肩颈太疼痛才会导致，它把湿气给排出来，毒气给排出来。是不是？要Whoa. 它特别黑那两个，这边比较严重。月亮。又舒服又爽啊！有点冰哈，有点冰。越多越早了。这越多的它会带排泄，然后会排湿排毒。泥灸，这也算是一个中医的一个治疗手法。温热的。Yeah, very hot. 很舒服，是不是？对，这么热，能放这个呀？保鲜膜包一下，让它就是说渗透的更强一点。
哦，那这个啊，哦，I'm feeling pretty good. 就是那个 hostel。好。哎呀，这冰酒都浓了。太烫了是吧？哦，就吧，好，对。哦，你是犹太人啊？对。哇哦。对啊。刚才就有粉丝说，一看就是犹太人。哦，OK。怎么被看出来了？我也觉得很奇怪，怎么看出来犹太人真的是 smart 那种？哇也不一定，我认识很多不聪明的。小马哥胖啦，哎呦喂！你的眼球。哇哦，它有很多雾在这里。是的，是的。但是很舒服哦，的。天哪 Wow.！What the? Oh, this is so weird. Wow, I'm like a space alien over here. Holy crap. Does it feel good? Yeah, it feels very nice. Now the room is like so foggy. It's not. Like I can't even see my hands. My eyes just got cryoblasted. And now, for the piece de resistance, we have 正骨，这个就是正骨了。正骨在这里。Yes。我听说您特别厉害。哦，马马虎虎。马马虎虎。你有没有哪里不舒服？我的背都挺酸的，胳膊啊、肩膀什么的。如果我调整有这个椎体关节弹响声音，你不用担心哈。哦。It's okay. Yeah, very good. It was great. Yeah. 就是那个到那个有那个声音有点的时候，声响了。对。OK。好大声。来，你放松。他自带配音的。他今天是把你全身都震。好。对，头蹬下去。OK。OK。OK。就是当你做的时候，它就是你听到那个声音，尤其是哇，太恐怖了。但是后来你恢复了灵魂之后，它就哇，全身放松。对，全身放松的，真的是。我说他是混血儿吗？他很出名的，在我们没有，在我们这个圈子是很出名的。我刚才坐在门口，然后突然间你叫了，我就跑进来了。Definitely come check it out, Red in Brooklyn. Great place. Love these guys.